开了3年的长安才知道，原来豪车的隔音密封性这么好。看看奔驰原厂自带密封条开车的效果，再看看我们长安上的高速开车的样子，只要你开的是长安，无论是哪款车型，车上这3个地方一定要注意一下。造成我们长安车噪音大、灰尘多的根本原因，就是被减配的这3处地方的防尘密封条。这是安装隔音密封条之前，高速全靠后。今天我就把减配的这3处密封条分享给所有的长安车主。首先就是前门 B 柱，上半部分自带密封条，而下半部分却被减配了裸露在外的铁皮，导致车门缝隙特别大。别看这条缝隙不起眼，风噪、胎噪、下雨的水渍、灰尘都会通过这条缝隙钻进车内，时间长了螺丝链条生锈异响，而且加厚的毛巾都能轻松拽出来。这就是车内噪音大、灰尘多的罪魁祸首。反观奔驰这些一线豪华品牌，车门原厂都自带隔音密封条，我们可以安装这个长安专用的 B 柱密封条，就可以很好的解决这些问题。对着原车预留的位置，从上到下依次按压卡上去就好。装好后，缝隙被密封的严严实实，雨水灰尘都被阻挡在了门外，毛巾用力也拽不出来了。第二就是后门 C 柱，从上到下完全没有密封性，车门里外相通，打开车门里面都是灰尘。同样再来模拟一下洗车和下雨，水渍灰尘轻松进入，时间长了腐蚀生锈。再来拿毛巾测试一下，它也能轻松拽出来，而且后轮紧挨着 C 柱旁边，胎噪风噪非常刺耳。我们安排上 C 柱密封条都是原车开模，对着预留好的卡槽贴上去就好。关车门缓冲减震，密封性好的同时，雨水灰尘也被密封条阻挡在了门外。最后再来看一下我们发动机舱内的噪音，很多长安车主都以为这条缝隙是空调储物的出风口，其实真正的出风口在这个位置，这条缝隙下面连着发动机舱，发动机舱的噪音和灰尘就会通缝隙传入车内，造成我们内饰仪表经常出现一层灰。所以中控这里我们要装上长安专用的隔音密封条，3层3卡槽设计，安装非常简单，直接用赠送的工具依次按压进去，就可以把这个缝隙完全封闭住，可以有效的阻挡发动机舱内的灰尘传入到我们车内，还能防止衣物、苍蝇、蚊子掉进去，产生异响和臭味。而且装好之后不影响空调的正常出风，整辆车的驾驶舒适性提升了不少，宛如一线豪华品牌的隔音质感。如果你也深受车辆噪音和灰尘的困扰，同款就在左下角。